从齐国公家的宴席上回来时，暮色已深，还未走进院门，我便听到2个小厮在那儿嘀咕。听石头说，西府的新夫人可比咱们院里的夫人还俊呢。那还用听说吗？我去那边送过一回东西，这新夫人可是个斯文良善的人，不似咱们院里这位竹篱见状，走过去便是一通训斥。在这儿混说什么？不老老实实交代，定拔了你们的舌头去喂狗。那2个小厮转身看到我，胆都吓破了，忙跪下回道：夫人恕罪，奴才不知夫人这么早回来，就偷了会儿懒。我浅浅地看了他们一眼，淡然开口：方才听你们说什么新夫人？怎么侯爷在外头养了人，你们都帮他瞒着我呢？2人忙打马虎眼：夫人，我们也只是听说，不过石头常跟在侯爷身边，他肯定比我们知道的多，夫人可以问他。行啊，那就去把石头给我叫过来，你们2个也不许走，一同在这儿给我说明白了。半晌后，竹篱进来回话：夫人，石头来了。我不疾不徐地饮了一口茶，叫他进来。那石头见我半天不开口，早被吓得慌了神，有的没的全抖落了出来。他们口中的新夫人叫苏南青，裴令安把她养在西院已近半年。我还未嫁进裴家时，他2人就有过一段情，2家已经开始谈婚论嫁了。不料苏家突然获罪，被抄了家。苏南青随家人发配岭南，婚嫁之事也因此不了了之。去年新帝继位，大赦天下，苏家得以回京。原本他们想利用从前和各大世家的交情谋份差事，可做了那么多年的阶下囚，没人愿意帮他们。最后苏南青找上了裴令安，就爱楚楚可怜登门相求，哪个男人能不动恻隐之心？裴令安给苏家安排了住处，还把苏南青的弟弟安排到离京不远的辽州州牧徐文手下做事。苏南青没什么东西可报答裴令安，便想着亲手为他做几身衣衫和鞋袜。做衣衫自是要量身的，这量着量着便量到了床上去了。再后来，为了不走漏风声，也为了方便私会，裴令安把苏南青接到城西别院住了下来。这下我突然明了，这半年来裴令安总是借口军中事务繁杂，脱不开身，回府的次数也越来越少。没成想，竟是在背后给我搞了这一出。我叮嘱石头不许告诉裴令安我知道了这事，更不许出去瞎嚷嚷。翌日一早，我去婆母院中请安，刚进院门，婆母身边的婢女翠菊便告诉我：夫人，大姑娘回来了，正在老太太屋里呢，奴婢进去禀报一声。不必，你们忙你们的，我自己进去。裴淑妍竟回来了，她一向不喜欢我，自出嫁后也很少回来，今日怎么这么早就到了？刚要进去时，里面传来婆母的声音：你哥哥说南青已有了3个月的身孕，这事不可再拖了，必须尽快了结了林若雨。我顿住了脚步，一阵讶异。紧接着裴淑妍开口道：我这次又让人重新配制了一副药，比先前的药性重一些，母亲让刘妈妈仔细着，别漏了马脚。放心，她知道轻重，要不了多久，我们裴家便能和这个商户女彻底撇清干系了。母亲知道你这些年在婆家遭了多少奚落，言儿，你很快就能熬出头了。我浑身寒凉，转身退了出来。翠菊还守在院外，我吩咐她：大姑娘好不容易回来一趟，我不进去了，你别跟老太太说我来过，让她同大姑娘多说会儿话。是，奴婢明白。回去的路上，竹篱一脸气愤，好几次欲言又止。我沉声道：急什么？你打小就跟着我，什么时候见过我任人欺负？他们裴家如今想过河拆桥，
那就怪不得我了。我出身青州林氏，家中世代经商，到我父亲这一辈，已经积累了不可估量的财富。我父亲原想着在青州给我寻一户门当户对的人家，就在眼皮子底下，也不会让人欺负了我去。彼时辽河下游发了大水，百姓流离失所，国库里的钱这些年都被大大小小的官员们给借去了，亏空严重，朝廷拿不出钱来赈灾，圣上命人追还欠款。可10几年欠下的银子，有多少官员能说还就还？然圣命已下，在规定时间内还不完，便是违抗圣旨。胆子大有路子的，便通过卖官鬻爵来赚取银子；没路子的，只能变卖家产来还。裴家打听到青州林氏有一独女，28年华，尚待字闺中，便请了媒人上门提亲。我父亲知晓裴家的意思，他们许我侯门正室夫人的名位，我林家出钱替他们还上欠银。说白了，就是拿钱买名分。那些仕宦大族向来瞧不上我们这种商贾之家，有的人为了攀附官吏，不惜把自家女儿送去为人妾室，也有的专门找个穷书生做女婿，不惜一切供其读书。结果要么穷书生有钱后玩物丧志，再无心读书，要么入仕后抛妻弃子，另择高枝。无论走哪条路，都不尽如人意。如今堂堂侯府亲自找上门求亲，若是放在旁人家里，自是无上的荣耀。可我父亲并未急着答应，他说，与其让我入那侯府受人冷眼，守着那些条条框框的规矩过日子，还不如嫁个普通人，舒舒服服过完这一生。我思忖良久，笑盈盈抬眸，父亲既是送上门来的荣华富贵，岂有不要之理？我们林家走到现在，也算得上是大户，可一个小小的8品官也能对我们颐指气使。您先前一直告诉我不可做赔本的买卖，这次不如赌一把，赌赢了，我们林家能更上一层楼。有祖母和母亲多年的精心教养，以及我这些年跟着父亲走南闯北学来的东西，我相信我可以在裴家站稳脚跟。后来我嫁入了侯府，父亲让裴令安立下字据，此生只能有我一个妻子，不可再迎妾室入门。他一口便答应了。我自知他是为解燃眉之急才这般做小伏低，这样的侯门公子怎么可能只守着我一个人过日子？不过我也没想跟他一生一世一双人。嫁进裴家的第2年，我生下一女，次年又生下一个儿子。我用了6年的时间从婆母手里接过掌家之权。我知晓裴家的人从未真心接纳过我，不过我不在乎这些，人敬我1尺，我自会还他1丈。但他们如今想要我的命，那这日子就不可能相安无事地过下去了。前些日子我着了风寒，一直咳嗽，婆母不知从哪儿弄了个偏方来，说效果挺好的，吩咐底下人熬给我喝。我喝了2、3次，总觉得提不起精神来，便偷偷倒掉了。没成想他们想用这药害我，难怪送药过来的梅香总说刘妈妈最近挺闲的，经常上厨房转悠。大家都忙着，她在药罐里加点什么东西，别人也发现不了。一大早，裴令安便火急火燎地离了府。我问过石头，他说军中有急事，侯爷大概3、5日都脱不开身。趁着这会子功夫，我带人去了一趟城西别院，看到苏南青的第一眼，我便明了裴令安为何10多年过去了，还对他念念不忘。倒真是个标致的，若我是个男人，只怕我的魂儿也被他勾了去。只可惜，因为裴令安，我和他注定是水火不容的。苏南青微微一怔，或许我一进门，他就猜到我是谁了。此刻，
他抚上小腹，一脸戒备地看着我。你来这儿做什么？我并未答话，只静静地看着他。苏南青旋即转头吩咐一旁的婢女云禾：“你快去找裴郎，让他回来一趟。”那婢女正欲走，我直接上前拦下了他。侯爷军中有要事，一时半会儿脱不开身。我今日来的仓促，头次见妹妹，免不的好奇多看了几眼。妹妹莫要见怪。说着，我便走上前，携了她一同进到里屋。我今日过来啊，是接妹妹入府的。侯爷也是，既在外寻了妹妹这么个可心的人，何苦瞒着我？妹妹一直住在外头，也不是个事，如今又有了身子，既是裴家的孩子，怎好流落在外？依我看，妹妹今日便随我回去，日后也有个人跟我作伴。不等她开口，我便吩咐婢女：“你们愣在这儿做什么？还不速去帮二夫人收拾细软。”苏南青压着情绪，平静道：“姐姐，我知道你是好意，不过此事还是等侯爷回来再做定夺。我住在这儿挺好的，就不去侯府叨扰姐姐了。”我面色未改，看来这苏南青也不是任人拿捏的主。不过我来都来了，哪有空折手回去的道理？妹妹这么说可就见外了。侯爷在外忙公务，不知几时才能回来。你是侯爷心尖上的人，就这么没名没分的住在外头，叫旁人知晓了，还以为我善妒，没有容人之量。裴家在京城也是有些脸面的，不过就是后宅之事，总不好闹出去，成了别人茶余饭后的谈资。妹妹也不希望如此吧？我一席话说得她无可辩驳。况且我从始至终都是带着善意的，正是夫人亲自登门来请她，她纵是万般不愿，这个节骨眼上也不会与我撕破了脸。见她欲言又止，我直接拉了她便往外走。车马我早就命人安排好了，妹妹有孕，万不可有什么闪失。母亲也一直念叨着你呢，这趟回去，就算你不愿留下，也就当拜见他老人家了。半个时辰后，马车停在了侯府后院的小门。婆母见我和苏南青一道回来，面色有一瞬间的僵硬，显然是没料到我已经知晓苏南青的存在。我携了他上前：“母亲，快看看谁来了！故人相见，自是不甚欢喜。”苏南青悠悠开口：“容姨。”婆母忙一把将他搂入怀中：“好孩子，这些年苦了你了，是我们裴家对不住你。”二人掩面泣涕，这情景连我看了都动容。可到底是真情流露，还是虚假作戏，也只有他们自己心里清楚。毕竟裴苏两家的婚约是早就定下的，若裴家真的愿意在那个时候迎娶苏南青进门，他也就不用跟着家人到岭南受苦了。说到底还是利益使然，裴令安不敢冒险。即便他心悦苏南青又如何？苏家已经没有了利用价值，娶了苏南青不仅对他以后的仕途没有益处，反而还会拖累他。在至上的利益面前，爱情微不足道。裴令安现在宠着苏南青，也不过是出于曾经的愧疚。他如今名利都有了，对我也厌倦了，一心只想把我弄死，好迎旧爱入门。但我林若雨怎么可能为他人做嫁衣？我上前劝慰安抚：“母亲，妹妹能回来是好事，等侯爷回来了，便正是将妹妹那进门养在外头，名声总是不好听的。”婆母看了我一眼：“你能这么想，自然是再好不过的。只一点，万不可委屈了南青。母亲放心便是，儿媳晓得5日后裴令安回来了。”他心里有愧，当晚便来到我房中：“夫人，此事是为夫做的不对，当初在岳父面前立下的字据。”我挑了挑眉，面带轻笑：“侯爷放心，父亲那儿我自会解释。”
再说南青妹妹有了身孕，总不好让裴家的孩子流落在外，父亲会理解的。我知道裴令安是怕我父亲动怒，断了侯府每年30万两银子的入账。这些年他靠着我林家的钱各处打点，做什么都游刃有余。听我这么说，他舒展了紧皱的眉头，随即将我揽入怀中。若雨，谢谢你愿意体谅我，其实他不必特意过来说这些话的。就算我父亲知道了，也照样不会短了那些钱。裴令安不懂我，不放长线，怎么钓大鱼呢？那晚他想留下来陪我，我拒绝了，只说苏南青有身子，不能冷落了他。裴令安走后，我转头便叫来了白芷和茯苓，他们是林家的护卫，一直跟在我身边，身手了得。你们去岭南一趟，查查苏家这些年在那儿都接触了些什么人，勿要打草惊蛇。二人并未多言，领了差事便走了。我不相信苏家流放10年，苏南青还能保全自身，等到大赦。从前在青州的时候，我见过太多京城流放来的官员，可谓是墙倒众人推，根本没人愿意把他们当人看。熬个几年，人也就没了。这还是在青州，环境没那么艰苦。但岭南可比青州苦多了，听闻流放到那儿的官员，甚至几日都吃不上一顿饱饭。我相信白芷和茯苓不会白跑一趟的。裴令安的内妾里，我操办得极其隆重，宾客往来，络绎不绝，我极尽全力地表现出正妻的贤良大度。苏南青一袭红衣，美则美矣，但他忘了这是内妾，这样的正红只有正妻可用。有人窃窃私语，这不是当年被流放到岭南的苏家大姑娘吗？她竟回来了，这侯夫人竟能容忍夫君营救爱进门，不能容忍又如何？她一个商户女，能有什么话语权？瞧瞧，一个妾室都能正大光明的在她面前穿正红，日后还不定怎么样呢。要我说呀，安远侯府也是欺负人，谁家内妾大张旗鼓宴请这么多人来，这不是打正妻的脸，宠妾灭妻吗？这苏南青也是个不懂事的，流放几年都忘记嫡庶尊卑了，也就是侯夫人心善，要放在别家，他都进不了门。声音不大不小，刚好落入裴令安和苏南青耳中。裴令安脸色冷了几分，但又不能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发作，主要是他们说的确实也是事实。我同下方的兵部尚书夫人于若昭交换了个眼色，她一副我办事你放心的得意劲儿。就在苏南青向我敬茶的时候，一个身形魁梧、脸上有道狰狞刀疤的大汉带着一群人闯了进来。安远侯在哪儿？我找安远侯，在场的人都面面相觑，裴令安也一头雾水。待看清他们押着的人时，苏南青忙跑了过去。那是他的弟弟苏胜，一副鼻青脸肿的模样。他呜咽着：“姐姐，你救救我，我快被他们打死了。”裴令安一脸铁青地走过去：“怎么回事？”那大汉拱手作揖：“想必这位便是安远侯了吧？这小子在辽州欠了我5000银子，还轻薄了我的女儿。他说安远侯是他姐夫，不知侯爷今日能不能给我个说法？”还不等裴令安发话，苏南青便打了苏胜一耳光。不争气的东西！苏胜急忙辩解：“姐姐，我是中了他们的计，你相信我。”那大汉听了这话，抡起拳头便又要打过去。我女儿的清白都被你给毁了，你还嘴硬！我忙上前喝止了他，让苏南青先把苏胜带下去。裴令安一脸怒意，我低声道：“侯爷，还有这么多客人在呢，万不可让人笑话了去。”说完这句，我旋即转身吩咐掌事的王兴，把这位官人带下去，好生招待。有什么事等过了今夜再说。出了这场闹剧，
那切礼终究还是没能再进行下去。所有的宾客都是一副看戏的模样。我想，京都未来半年的谈资大概都会围绕裴家今日这场大戏展开。我和于若昭亲手做的戏，一开始要的便是这个效果。我和于若昭是过命的交情，当初他落水时，我救过他一命，因性格相投，我们成了无话不谈的好友。那辽州州牧徐文的夫人是于若昭的表妹。我从石头那儿得知苏胜在徐文手下做事，便让于若昭帮我打听这点。很快，于若昭便告诉我，苏胜好赌成性，经常得罪那些三教九流。徐文看在裴令安的面子上，帮他料理过几回，但他屡教不改。我让于若昭告诉徐夫人，不必再理会苏胜，直接让那些人带着他来京都找裴令安。今日这出戏仅仅只是个开始。隔日，我让王兴去账房拿了1万两银子，把那些人打发走了。去书房跟裴令安回话时，原本应该在照顾苏胜的苏南青竟也在那儿。二人如胶似漆，裴令安轻声哄着他，这段时间让苏胜哪也不要去，避避风头，等这事过去了，我再安排他去别的地方。我本以为裴令安会因为这事冷落苏南青几日，看来是我想多了。苏南青低垂着眼眸，一副我见犹怜的模样。裴郎，那个商户女非逼着我喝下这杯妾室茶，你知道我心里有多委屈吗？这也罢了，一想到我们的孩子日后也要低人一等，我便恨不得立时带着他死去，生下他也是受罪，就跟我当初在岭南一样。裴令安深情地挽起他的手，青儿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让你和孩子等太久的。我已经对不起你一次了，这一次我会倾尽全力给你想要的一切。苏南青窝在他怀里，这般琴瑟和鸣的场景，我若进去，倒真是不识趣了。回到院中，竹离说裴淑妍昨在老太太屋里待了一宿才走。梅香过来回话，刘妈妈每日都会在我的吃食里动手脚。我不屑一笑，他们自以为能神不知鬼不觉地除掉我，可我管了这么多年的侯府也不是白管的。危病逝这种事，我7岁就学会了，让厨房里那群人听命于我，根本不是什么难事。从我知道他们要害我后，那些下了药的食物根本不可能再进到我院中。至于去了哪里，谁做的恶，自然该谁自食恶果。裴家的人我一个也不会放过，包括裴淑妍。1个月后，白芷和茯苓从岭南回来了。果真不出我所料，苏南青去岭南不到半年，便做了岭南节度使李怀的妾室。那李怀年过半百，对苏南青极为宠爱。有了李怀的庇护，苏家也免了许多苦楚。没过2年，苏南青生下一个女儿，日子也算是安稳了。可他偏偏不是个安分守己的，仗着李怀的宠爱，3天2头挑衅郑氏夫人。那李夫人是个贤惠人，硬生生被他气出病来。再后来，苏南青又怀孕了，李怀老来得子，更是把她宠上了天。苏南青这下直接爬到了李夫人头上，只等着生下儿子一步登天。可惜天不遂人愿，李怀突然染疾，不到1个月便撒手人寰。李夫人苦尽甘来，命人打了苏南青腹中的孩子，把他们母女赶了出去。苏家又过回了从前食不果腹的日子。彼时正逢圣上大赦天下，苏南青把女儿送给一个农户人家做童养媳，跟着家人回了京城。白芷恭敬道：“主子，要不要奴婢派人去把这个小姑娘带过来？”“不必，现在还不是时候，我现在还没空对付苏南青。老太太和裴淑妍一心置我于死地，得先把眼前的祸患除了。你们这几日盯着裴淑妍，
看他都和什么人接触，我吩咐白芷和茯苓。裴淑妍用来害我的那些药，不是寻常途径可以得到的，能为他配制此药的人，肯定通晓医理，且对他极为忠诚。只是我实在想不出这个人到底是谁。为了不露出破绽，我故意装病。婆母随即来了我院里。我瞧着你先前不是好些了吗？怎么还一日比一日憔悴了？我虚弱道，也不知怎地，总觉得身上乏得很，使不上力气。身子有样不是小事，明让灵安去请张太医来瞧瞧。他拉着我的手，假意关心。老母亲记挂着，吃几副药也就是了。既病了，就好好将养。这侯府的大小事宜就暂时交给南清，他入了府，该帮你分担的。我在心底冷笑了一声，原来是冲着这事来的。不过他们既这般想要掌家之权，那我大大方方给了便是。母亲与我想到一块儿去了，我也正琢磨着这事呢。我倒想看看苏南清能在这侯府里做出什么名堂来。不过4、5日的时间，白芷和茯苓便查到了背后帮裴淑妍的人。主子，大姑娘和那人约好后日在千明居一聚，奴婢已经打点好了一切，主子到时可随奴婢一同过去。他2人做事一向不用我操心。那日我寻了个由头，只说是要去寺院进香。裴令安和老太太只当我是病着，想求个心安，也没起疑心。马车经由西街，白芷已经在那后遮了。我下了马车，跟随白芷从千明居后门进入。待看清与裴淑妍私会的人时，我惊讶地睁大了眼睛。那不是太医院的顾成允吗？裴淑妍拿了药便要走。淑妍，顾成允叫了他一声，这个药是最后一回了，过了今日，你还会再来找我吗？闻言，裴淑妍顿住了脚步，她转过身，露出一个灿烂的微笑。自然，你帮了我这么多，我举步维艰，能信任的人也只有你了。顾成允一阵欢喜，顺势抱住了裴淑妍。淑妍，无论你遇到什么难事，只要你开口，我都会帮你。裴淑妍不以为意，在顾成允看不到的地方，他眸底一片冷厉。这下我算是看明白了，郎有情妾无意。回去时，本打算去一趟尚书府寻于若昭的，谁知他先一步来侯府看我了。我不在京中长大，很多事情裴令安也不会跟我说，我只能问于若昭。听说你这几日病得厉害，我特意来瞧瞧你。他给我带来了东街王家铺子的糕点，我平日里最好这口，一打开便吃了2块。你这也不像是生病的样子啊！我垂眉敛目，一言难尽。日后寻个机会再与你细说，有件事想问问你。什么？他顿时来了兴致。裴淑妍和太医院的顾成允，他2人从前是不是有什么？听及此言，于若昭吩咐屋里的婢女：“你们都出去吧。”待所有人走后，他沉声道：“听闻当年裴淑妍要同那顾成允私奔，被老侯爷抓回来打了一顿。这事京中没几个人知道，连我都是我家官人后来告诉我的。那会儿他还是老侯爷的部下，跟着老侯爷去寻裴淑妍，顾成允差点没被打死，是裴淑妍再三保证不会再跑了，老侯爷才放过他的。我心下了然，难怪顾成允会对裴淑妍那么死心塌地。只可惜，裴淑妍早就不是当年一心只想跟他私奔的小女郎了。当局者迷，旁观者清，我看到的只是裴淑妍在利用他。我原本只想除掉裴淑妍，但顾成允助纣为虐，那便一并收拾了。5日后，我让茯苓以他2人平日里联络的方式，分别给裴淑妍和顾成允传了一封信。私会地点自然还是在老地方千明居。裴淑妍一进门就被白芷一掌打晕了过去。
顾成允进来时，只见裴淑妍衣衫不整地躺在床榻上，他眉眼闪过一丝紧张，什么都来不及思考，便跑过去查看。算算时间，裴淑妍的夫婿沈琦也该到了。不过片刻功夫，门被人从外面踢开。顾成允为裴淑妍整理衣衫的一幕，恰好落在沈琦眼里。事情进行到这一步，剩下的也就不必我再操心了。我前脚才到侯府，沈家后脚便差人来回话，说裴淑妍犯了七出之罪，沈琦要休妻，让裴令安过去领人。我尚在病中，自然趟不了这趟浑水。裴令安也没叫我，是婆母同他一起过去的。沈琦亲自捉奸，裴淑妍就是有10张嘴也抵赖不得，更何况沈琦压根也没给他辩解的机会。裴令安和婆母看到顾成允那一刻，心底也发虚了，毕竟他二人是有前科的。沈家休妻态度坚决，裴家这边又不占理，裴令安最后只能灰溜溜地带着裴淑妍回了侯府。妍儿，你糊涂啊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怎么还和那小子有来往？婆母满脸恨铁不成钢的斥责。裴淑妍一副惊慌失措的模样，母亲，我是被人陷害的，我当时什么都不知道，只记得被人从后背打了一掌，他又去拽裴令安。哥哥，你怎么能让沈家把我休了？我堂堂侯门嫡女，他们怎么敢？你让刑部和大理寺把签名居封了，彻查此事，还我清白。够了，你还嫌不够丢人吗？我裴家的脸被你丢了一次又一次，从前你私奔，父亲帮你压下了，没想到你依旧执迷不悟，不知悔改。这次我帮不了你了。裴令安为了保全侯府的名声，忍痛与裴淑妍断绝关系，把她送到了城外的庄子上。婆母被气出了病，身子一日不如一日。我嘱咐梅香，在她每日的饭食中加重药量。裴淑妍去了庄子上，整日大哭大闹，屋子里能砸的都被她砸了个遍，还嚷着要杀了这庄子上的人。吴管事为这事来过侯府2次，裴令安只让他多叫几个人看着。庄子上人人自危，又不敢说什么，手里每日的活都干不完，还要轮流守着裴淑妍。我让竹篱悄悄把吴管事带了过来，他恭敬道：“不知夫人还有何事要吩咐？”听闻吴管事的儿子在青州李知府手下做事，我林家与李知府颇有交情，若能得他提携，想必吴管事的儿子定能有一番作为。他若有所思，夫人的意思是，我让竹篱奉上1壶金，一个被夫家休弃，又被母家不容的女人，很容易想不开的。这是我的一点心意，还请吴管事多多费心。他没推诿，从容地接过了。夫人的贤良在京中是出了名的，管好庄子是我分内之事，夫人尽管放心。我同他对视了一眼，行了，你回去吧。竹篱送吴管事。3日后，庄子上传来消息，裴淑妍悬梁自尽了。婆母哭着大骂裴令安，都是你逼死了妍儿，这下你满意了。裴令安也没想到会是这样的结果，他把自己关在屋子里，谁也不见。白发人送黑发人，婆母心痛难忍，不过2日，竟连床都下不了了。我亲自在他床前侍奉汤药，他嘴里一直呢喃着对不起裴淑妍。我扶他起身，一勺一勺地喂他喝药。母亲不必心急，喝了这碗药就能去裴淑妍了。他旋即瞪大了眼睛，一把掀翻药碗。你给我喝的是什么？我镇定自若地看着他，这不是您和淑妍亲自为我准备的药吗？母亲这么久都没发现，她满脸惊恐，挣扎着想下床，却直接跌在了地上。我冷眼站在一旁，母亲这是要去哪儿？身子不好就别折腾了。她张了张口，却连声音也发不出。
我不愿再看他一眼，转身走了出去。老太太喝完药刚睡下，你们就不要进去打搅她了，等她醒了再进去。是，奴婢就在外面守着。丑时2刻，传世云板连扣了4下，我被惊醒。竹离回道：老太太没了。我起身穿衣，忙往静谷院去。裴令安和苏南青一进门便悲嚎痛哭，我假意抹了抹眼泪，上前安慰裴令安：侯爷，母亲已然归去，这后事如何料理，还得你来拿主意。苏南青忙止了哭声：姐姐身子一向不好，这些时日侯府都是我在打理，老太太的丧仪一干事务还是我来料理吧。我心里了然，丧葬出殡乃大事，各府诰命都会前来祭拜，他揽了这活，是想借丧仪之事卖弄才干，好叫人夸赞一番，日后在府里也让人信服。裴令安倒是挺心疼他的，你还怀着身孕，怎可劳累？这有什么？母亲生前待我如亲女，我本该为她尽一份孝心的。裴郎，我在岭南那些年比这艰苦多了，我定能料理好的。苏南青说得恳切，见裴令安还有犹豫，我忙道：侯爷便依了妹妹吧，我身子虽不大爽利，妹妹若有什么，我也会协助她的。她微微一愣，似是没想到我会把这么大的事让给她去做。裴令安思索片刻，还是允了他。我本不打算现在动苏南青的，可他既然上赶着来，那我便顺了他的意。裴淑妍和老太太都没了，也该轮到他了。白芷和茯苓去了一趟岭南，把苏南青的女儿带到了京城。送完讣文之后，京中有头有脸的人都来吊唁。苏南青俨然一副正式夫人的模样，迎来送往，张罗款待。送走了几位族里的夫人，苏南青正欲进门时，一个5、6岁模样的小女孩跑上来，死死抱住她的腿。阿娘，你那么久没来看我，是不是不要我了？声音不大不小，惹得一众人都朝这边看过来。苏南青慌乱地推开女孩，女孩旋即哭了出来：阿娘，我是穗穗，你别不要我。很快，一个穿着粗布麻衫的男人走了上来：苏娘子，对不住了，前些日子发了大水，家中颗粒无收，又多了张嘴，实在是养不活了。您如今身在侯府，姑娘跟着你总比跟我们过苦日子强。此人正是那女孩的养父。苏南青根本不理会他，只当作是不认识，还命人把他们轰走。裴令安出来，刚好看见这一幕，他拦下了那个男人，很快就弄清楚了前因后果。至此，苏南青隐瞒的一切被揭开。宾客四散，后院只剩下裴令安和苏南青。苏南青跪在地上，眼底阵阵失意。裴郎，我都是身不由己的，若不委身于人，我根本活不到现在。我不敢把这些告诉你，我害怕你不要我。这些年，我一直念着你，裴郎，看在我们曾经的情分上，看在孩子的面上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就当今日的一切从未发生过。我们不是说好要白头到老的吗？裴令安眸下满是寒潮，他蹲下来，抬起苏南青的下巴，自嘲地笑了笑。我裴令安聪明一世，没想到到头来却被你耍得团团转。苏南青，要不是有这个孩子，你早就没命了。苏南青呜咽着：裴郎，你真的狠得下心来舍弃我吗？回应他的是一记狠厉的眼神。来人，把他带去偏院，不许人伺候，也不许他再出来，每日着人给他送饭，直到他生下孩子。苏南青顿时瘫坐在地。我适时走进去，开口道：侯爷，偏院久未修缮，只怕南青妹妹住不惯，她怀着孩子，要不就算了吧。你不必替她说情，这几日你身子也好了，母亲后续的丧仪你来料理，她不配
裴令安说完这句，便拂袖而去。老太太丧事过后，裴令安像是变了个人一样，每日亲自督促儿子读书，还把女儿送到顺国公府，跟着宋老太太学习礼仪规矩。那宋老太太打小在宫里长大，是世家女子的典范。裴令安说，他不想让女儿步裴淑妍的后尘。3个月后，天苑那边传来消息，苏南青要生了。裴令安只让我过去看着点，他说等孩子生下来了就抱过来养在我身边，不能让他跟着苏南青那样的母亲。竹里早就打点好了稳婆，屋里苏南青的惨叫声一阵盖过一阵。快到天明时，孩子终于生下来了，只是一点哭声也没有。我忙去找裴令安，侯爷，是个男孩，情况不大好。稳婆说南青妹妹出了大红，侯爷还是过去看看吧。裴令安眼也没抬，随他去吧。2个时辰后，苏南青咽了气，那个孩子也没活过3日。至此，侯府也算是清静了。又一个10年过去，儿子考中了状元，女儿也嫁到了书香门第许家。裴令安上奏书，自请把安远侯的爵位传给儿子。我等的便是这一天。儿子和女儿都已经有了不错的前程，裴令安也就没有活着的意义了。这些年，我在他面前虚与委蛇，这样的日子我早就过够了，一切都该结束了。裴令安死在一个艳阳天，我没哭，往后的日子含饴弄孙，想想都觉得欢喜。